親愛的爹哋豬和媽咪豬，尊敬的父親大人，馬馬虎虎的分房於宿舍，誰能料定會親身睇好 Nessa， 便會驚我適者生存，無需憂愁時刻追隨你期望。這世界會有哪個救我 roommate 難料，最不抽不取不聲不響不悲不喜不東不西不清不楚不懂得點收科。條女咩事？發覺這怨氣似毒癮魔咒，每次碰見你似宿世冤仇，兩腳似醉酒，兩眼似戰鬥，兩合似火球。遇上這感受，乜嘢隔夜仇，深淵裏邂逅。煩厭難以言說，零舍煩厭。椰菜頭發姣發神經，難品評，夠煞風景。面對不測我處變不驚，但你一出現嚇我一驚，越唔順氣越煩厭，奇臭脾氣零舍煩厭，難以逃脫形勢危險，頭暈又眼冤，青蔥歲月何故成怨言，凶多吉少難逃離污染，見到你就發厭煩厭，成世多討厭。多想歡呼當面讚頌你，感到定得到認真冇道理。他最醜陋實排第尾，不想爭論混淆是非，好彩得你大慈大悲。哇，這是天主的考驗。晨星如你仍然皺眉，女神降臨這奇人隔離，戀住甜美而佢騎呢又餓死，實在是落力。